微笑是一股很大的力量，可以让台湾更美好。一张张朋友家人微笑的照片，可以说都是幸福的种子，可以让爱无限的蔓延。现在有民间企业和台湾世界展望会合作，只要民众上传一张微笑照片，写下内心祝福给最爱的家人或朋友，企业就会捐出10元给台湾世界展望会，作为投资丰盛生命计划的资金，共同打造充满希望的美好世代。